我们现在帮各位复习的是波动跟声音，第一个要先教的叫波动，第二个要波动。在这整个范围里面，我们学习的重点就是波动的意义、分类，还有很多名词的意思。那会以后会拿来用到的什么叫做周期啊、频率啊，这些东西在过以后的过程中会经常会拿出来用。然后讲到声音的产生、传播跟反射。反射呢可以考计算题，那么联考程度考试考过的卷题都很简单，都很简单，很容易。那另外就是一个重点叫做乐音三要素，乐音三要素 ，OK。第一个呢，我们要介绍叫波动，什么是波动？那我们举了一个例子，就是石头丢到水里面去，看到一个纹路涟漪，那叫做水波。所以我们说介质受到外界扰动，借着往复的运动把扰动向外面传播，这个动作、这个现象、这个传播的方式就称之为波动。讲这句话的时候就一定有个东西在传播，所以它是需要靠介质，就是等一下会谈到的力学波。力学波，那么这个介质就是我们传递能量的物质，那只有力学波才是需要介质的，那么非力学波、电磁波是不需要介质的。我们就用石头丢到水里面所产生的现象来跟各位介绍，那个状况叫做所谓的波动。那么这一个重点叫做波动，在传播的时候会传递能量，但是不传送介质。所以我们说波形会前进，能量会前进，但介质只在原地上下运动而已。因此等一下就有种问题在问介质往哪一边运动，我们会做说明。那么波形会前进，介质不前进，只在原地附近做运动。所以考试曾经考过波浪不会使船只前进，很久很久以前的考试考过这件事情， OK。 那么波的分类有几种分法，一种是根据需不需要介质，刚才提过了，我们介绍石头丢到水中，那个涟漪它是需要水的，是有个介质，这种叫做所谓的力学波，叫机械波，要有介质。水波需要水，绳波需要绳子，弹簧波需要弹簧，那我们教的声波需要空气，这样的叫做所谓的力学波。那么不需要介质的就是非力学波，就是电磁波，所以可见光、S 光、微波、无线电，这些都是属于电磁波，它不需要介质就可以传播。另外一个比较重要的分类方式是所谓的纵波跟横波。那么如果我们的介质运动方向跟波的前进方向互相平行，我们就称之为纵波，又叫做疏密波。像我们国中教的空气传声的声波，还有拿起弹簧是前后抖动的弹簧波，都是所谓的纵波。互相平行的称之为纵波，那如果互相垂直的就称之为横波。横波像我们的水波、绳波，还有上下抖动的弹簧，就叫做所谓的横波。我跟各位讲过了，你会写国字就知道谁叫垂直谁叫平行。横就看到要垂直，横到处都在垂直，到处都在垂直，所以你会写横就知道它要垂直。那如果你会写纵，你就会看到它到处都在平行，到处都在平行，所以你会写国字就知道纵波是互相平行，横波是互相垂直，你就记得了。OK， 这是比较重要的分类方式，纵波跟横波，一个是前进方向跟介质运动方向互相平行，称之为纵波。前进方向跟介质运动方向互相垂直，叫做横波。然后有一些例子，看一下，记住。那么
我们刚才讲电磁波不需要介质，有介质可以传递，但是传递不需要介质。电磁波也是属于横波，元音国中不教，你就把它记住来就好了，就要。那么水波其实不是单纯的横波，以后你就会学到。但是我们国中程度就把水波当作是横波，OK。